无论是自信满满的日本，还是闭关自守的中国，都将面对一个共同的挑战：已经完成了工业革命、驾着铁甲炮舰而来的西方列强。当东西方的航路在炮火中重新链接，中日两国又会迎来怎样的命运转折？今天我们要直面那个改变中日命运的关键时刻，西方列强的铁甲炮舰终于同时敲开了两国的国门。公元1839年到1842年，英国在第一次鸦片战争中击败了中国。紧接着，公元1854年，美国海军准将马修·佩里率领着黑船舰队强行驶入江户湾，两声炮响，彻底把亚洲拖进了世界历史的漩涡。西方带来的威胁既是军事上的，也是经济上的，他们垂涎东亚的资源和市场。这样的威胁给中日两国带来了同样的一个课题，需要征训更多的士兵，建立工业基地，铺设交通通讯网络，改革税制，培养现代官僚，普及教育，还要强化中央集权。可是守旧派面临的威胁不仅来自西方，还来自国内的革新势力。朝鲜半岛呢，一直就是东亚局势的重要推动因素。从隋朝时期的隋炀帝、唐太宗征伐高句丽，到明代万历朝鲜战争，都直接成为了后续中国王朝兴衰的重要的推动因素。那么这一次呢，历史的转折点又在朝鲜显现了。到了公元1895年，日本在克服国内阻力、实现全面现代化方面明显地走在了前面。从此之后，整整的一个世纪里，日本都在中日关系占据着更强势的地位。1840年，鸦片战争爆发，中国的国门被大炮轰开。邻邦日本处在幕府统治之下，锁国已经650多年。幕府制定了严酷的锁国令，严禁各藩建造大船，前往外国的人和从外国归来的人均处以死罪。在接下来的一个甲子中，被迫开国的这两个国家将展开一场惨烈的较量。首先我们看日本呢是个岛国，四面环海，形成全国共识相对容易。直到公元1870年，中国铺设第一条电报线之前，政府文书从国家一端传到另一端需要将近1个月的时间。日本人历来对海上威胁更加敏感，这种不安全感反而促使了他们渴望获取海外的信息。而中国统治者历来更担心北方的游牧民族的威胁，对隔着大海的外部世界关心不够。早在公元1860年，江户幕府将军就开始派遣使团出访海外，就像公元7、8世纪派遣遣唐使一样，向外国进行学习。日本国土小，民族单一，更容易统一。中国人口众多，族群多元，包括汉族、蒙古族、满族、回族、藏族等，有各自不同的语言文化，很难形成统一的国家政策。到了19世纪，中国还面临着人口激增导致的粮食短缺，由此激起了太平天国运动、捻军起义和回民起义。镇压这些起义耗费了大量的政府的精力，使其无暇应对西方的挑战。德川日本的体制更鼓励地方经济和教育的发展。到了19世纪末期，日本男性识字率估计已经达到了50%，高于了中国水平。各地的青年在首都江户学习交流以后，回到家乡成为领导者，拥有共同的语言文化基础。而中国的年轻人只有在北京准备科举考试才能够见面，共同的文化基础相对薄弱得多。清政府对自身的实力呢更加自信，不像日本统治者那样害怕外国，因此缺乏引入新制度、新技术的紧迫感。日本能够快速现代化的关键，或许就在于他们有组织的搜集、分析外部信息，并随时准备据此改变。在德川时期，长崎的情报部门为日本积累了应对外国人的经验。荷兰官员奉命查问到港的每一艘货船，获取外部信息，并向江户将军报告。居住在长崎的中国人也成为了日本了解中国的窗口。后来又通过他们呢了解西方在中国的动向，通过对马岛了解朝鲜，通过北方的松前藩了解琉球。说到信息搜集，
有个有趣的对比，公元1842年，中国的士大夫魏源完成了《海国图志》，汇总了当时有关的西方信息。这本书呢，虽然有不少的错误，但包含了很多重要的有用的信息。很快，这本书在日本读者中影响力就超过了在中国本土。公元1853年，当佩里到达日本的时候，美国官员惊讶地发现，锁国中的日本领导人对世界地理和西方的科技，比如蒸汽机了如指掌。佩里迫使日本打开国门后不久，日本领导人就意识到，仅靠长崎这个窗口获取信息已经是不够的了。美国首任驻日公使汤森·哈里斯于公元1856年7月抵达日本。那时候的日本呢，已经几个世纪没有遣使出访了。哈里斯到任仅仅3个月，一位幕府官员就对他说：“我们很快就会造出你们那样的船只，到时候我们就能够访问美国了。”到了公元1857年底，幕府高官枯田正木明确提出，日本的政策应该是建立盟友，派遣船只与各国进行贸易，学习外国人最好的东西，以弥补缺点，壮大国力。而当时中国的统治者呢，他们不认为自己有缺点，对学习西方也始终热忱不起来。我们说到这里呢，接下来的公元1860年代将是发生根本变革的10年。这段时期塑造了中国和日本的未来，也让长达2个世纪不曾往来的两国重新恢复了官方接触。2个选择不同的道路的邻邦将会迎来怎样的相遇？